大家好，我们今天一起学习咳嗽。有人说咳嗽像爱情一样无法自控，所以说得了咳嗽是一个非常痛苦的病。我们呼吸科门诊大概有70%以上的病人是因为咳嗽来就诊的，所以我们这个内容显得就非常重要。下面我们开始学习咳嗽的概念、诊断要点以及鉴别诊断。首先说什么是咳嗽？咳嗽是由外感或者内伤等原因导致肺湿宣降、肺气上逆，发出咳声或咳吐痰液的一种肺系病症。过去认为有声无痰谓之咳，有痰无声谓之嗽。临床上一般多为痰声并见，难以截然分开，所以以咳嗽并称。咳嗽这个病症相当于西医学的急性上呼吸道感染及慢性支气管炎、支气管扩张、肺炎、咳嗽变异性哮喘等疾病，在临床上出现以咳嗽为主症时，都可以参照我们今天讲的内容来进行辨证论治。下边就让我们沿着历史的长河看一看我们的前辈是如何认识咳嗽这个病症的。首先，在内经时代就出现了咳嗽的病名，在《素问·宣明五气》当中指出，五气所病，肺为咳。在《素问》当中专门有咳论，咳论当中指出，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他认为咳嗽的病因是皮毛先受邪气，另外还指出，皆聚于胃，关于肺，使人多涕唾，而面浮肿，气逆也。那个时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他认识到咳嗽和胃是相关的，这和目前我们在临床上常见的反流性食管炎导致慢咳是非常一致的。在《内经》当中提出来，咳嗽不止于肺，当然也不离开肺。到了东汉仲景的《伤寒论》和《金匮要略》，将咳嗽进行了很详细的阐述。而且单门有专病来进行论述。从咳嗽的分类来讲，在《素问·咳论》当中用脏腑来命名咳嗽，它有五脏咳和六腑咳。到了隋代的曹元芳的《诸病源候论》当中提出了10咳。金元时代的刘和坚，他的《素问病机气医保命局》当中指出咳嗽有别，他认为咳是肺气伤而不清也，嗽是脾湿动而为痰也，咳嗽是伤于肺气而咳，动于脾湿因咳而为嗽也。明代的张景岳在他的《景岳全书》当中指简喻繁，将咳嗽分为外感和内伤两大类。咳嗽的辨治，在《素问·咳论》当中，脏病治疏，腑病治和，浮肿的从经来论治。东汉的张仲景《伤寒论·金匮要略》当中所给出的麻杏石甘汤、小柴胡汤、四蘖散等止咳的有效的方剂，现在仍然在临床中被广泛的应用了。金匮要略当中单列出来了痰饮、咳喘病脉症治篇，指出咳而脉浮者，后破麻黄汤主之；脉沉者，则七汤主之。实际上，它奠定的咳嗽分外感、心病、内伤9病的基础。刘和坚提出，咳嗽者治痰为先，治痰者下气为上，到目前为止仍然在临床上起着非常大的指导的作用。元代的朱丹溪提出了痰和火在咳嗽发病当中的重要作用。公延祥的《万病回春》提出自古咳嗽18般，唯有咳嗽入于肝。他提出了肝和咳嗽的关系非常密切。王伦的《名医杂著》提出咳嗽治法须分辛酒虚实。到了清代的豫昌俞家言在医门法律当中更是提出了燥伤及肺为病，创立了温润凉润之法。在临床上我们用到的桑杏汤和杏苏散就是在这个治法下创立出来的。清代的叶天士的《临症指南一案》当中对咳嗽的论著也
有着非常深刻的内容。清代的程中龄，他在《医学新物》当中对咳嗽的病因病机起到了一个非常高度的概括的作用。他指出，肺体属金，譬若中然，中非寇不明，风寒暑湿燥火六淫之邪，自外积之则明。劳欲情志，饮食质薄之火，自内攻之则易明。随着历史的发展，到了近代，焦树德焦老提出了治咳七法，这七法分别是宣、肃、清、温、补、润、收。另外，焦老的麻杏二三汤目前在咳嗽的治疗当中用的非常的广泛。它的方子当中，制麻黄用到6到9克，苦杏仁10克，半夏10克，化橘红10克，茯苓18克，炒苏子10克，炒莱菔子10克，炒白芥子6到10克，紫苑15克，制八叶15克，其中的半夏要用制半夏。上面我们讲到了咳嗽的概念，下边我们一起来学习咳嗽这个病症的诊断要点。作为咳嗽来讲，它的诊断的当中要抓住主症，是具有咳嗽或者咳痰作为主症。第二，它的发病特点，外感咳嗽起病比较急，病程比较短，经常伴有恶寒发热等肺胃表症。内伤咳嗽经常是反复发作，病程比较长，往往是迁延不愈，并且经常兼有他脏的病症。相关的检查，比如说我们可能会遇到病人需要查血常规、胸部的影像学的检查，包括 X 线和胸部的 CT， 以及痰培养、肺功能的检查，这些都有利于咳嗽的诊断和鉴别诊断。下面我们来学习咳嗽的鉴别诊断。咳嗽在临床上需要与肺痨、肺痈、肺积、喘症、哮病、肺胀和肺痿相鉴别。咳嗽是肺系疾病中最常见的临床症状，肺痨、肺痈、肺积、喘症、哮病、肺胀、肺痿等都可以表现为咳嗽，甚至以咳嗽为主。所以说，咳嗽的病症需要和以上的这些个病症进行鉴别。肺痨除了咳嗽以外，还常见有咳血、潮热、盗汗、消瘦等表现，是一种传染性的肺系虚损性的疾病，多阴虚基础上痨虫袭肺所致。肺痈除了咳嗽以外，还常表现为发热、胸痛，甚至咳吐、灼唾、腥臭痰，为热毒壅郁气血、肺生壅阳所致。肺积也常见咳嗽阵发，但多发生于中老年吸烟者。咳嗽常伴有痰中带血，或者是有胸闷或胸痛，进行性的体重的减轻，是痰瘀邪毒凝结于肺，预后不良。喘症也可以出现咳嗽、咳痰，但是喘症以气喘吸促、呼吸困难为主症，多肺气不利或肾不纳气所致。哮病也可以见到咳嗽、咳痰、气喘等，但哮病作为一种发作性的疾病，常有宿根，为外因引动宿痰，痰阻气道所致。咳喘的同时必有喉中痰鸣。而肺胀是多种肺系疾病反复发作、迁延不愈的共同的结局。除了见到咳嗽、咳痰之外，还常常有气喘、胸闷、胸缨胀满、肾或喘逆、以息不得卧，或者见到心悸、气短、肢体浮肿、口唇紫干等等。多肺脾同病累及心肾。肺痿也是一种慢性的肺系顽症，除了可以表现为咳嗽外，常见咳唾、浊唾咸沫，并且伴有胸闷气短等，病情反复发作，不断的加重，大多预后不良。第二个，需要鉴别外感咳嗽与感冒。感冒也可以表现为咳嗽，外感咳嗽常常有外感表症的表现，所以说两者需要鉴别。咳嗽是以咳嗽或伴有咳痰为主症，
全身的症状不突出。而感冒虽然也可以见到咳嗽，但主要表现为外感风邪、邪犯肺胃的一系列表现，如恶寒发热、头痛、周身不适、鼻塞、喷嚏、流涕、咽痛等全身外感表症症状比较突出，所以说两者是不难区别的。